吃素入不去，他是广播早晚那是特爽。当我是对接头这边的话，啥事都是东的话，他这个，前一段碰到过去年时，因为他吃素入去过去呢，我谈过一个老大的就在口头里啊，糖果上那边头，看到一个老大的就在过去里吃素入去，已经年纪熟悉，年纪初期。年纪这么大个人，俺入去工作了家，入去20年前那些学点大概讲呢，俺日数出写入去，我到底3个小时才用可以，谁都知道干嘛？哪里？开嘛，入去这个他是不是？哪里有的全部学人，他们都是说啊，这个他是不是？都做不起出去，不是说是好的，那不是。